任何事物的出现都有它的道理，除了那些无法解释的现象，一旦进入某个禁忌的区域，便会有诡异的事情发生。5分钟倒计时开始。思思，妈妈去顺路探望一下医院的同事，你在楼下等我一会儿，我很快就回来，然后咱们就去吃饭，好吗？我没有答话，无奈地点了点头。我不喜欢去医院，每次闻到消毒水的那股味儿，我都会觉得一阵阵的恶心。到了医院之后，我在楼下的院子里无聊地到处溜达，走到后院的时候，突然下起了瓢泼大雨。慌乱中，我推开了最近一栋楼的门，跑了进去。楼门关上之后，我转头才发现这儿特别的黑。我一边擦着头上的雨水，一边掏出手机打开了手电筒，好奇地观察一下四周。这儿好像是存放器械的储物间，破破旧旧的。我本打算找个通道去医院的主楼，但是整个一楼都没有找到一个入口。楼外依旧是大雨倾盆，于是我只好沿着楼梯到二楼去碰一碰运气。上楼之后，我看见楼道里有一位护士姐姐，在向她说明了来意之后，她微笑着朝我点了点头，示意让我跟着她走。我本以为护士姐姐在好心地为我带路，但是走着走着，我发现这个周围有点奇怪。这儿臭气熏天的，而且吧，来往的病人，他们的脸好像都有不同程度的烧伤。最最诡异的是，就连这个护士也是一样，甚至他烧伤的程度还要更严重。哎呦！我光顾打量着诡异的环境，一个不留神，我撞在了墙上。我揉着脑门一抬头，发现前面的护士不见了，并且我的手机也突然没有电了。整个楼道只有一盏应急灯，泛着悠悠的绿光。外面的雨感觉比刚才更大了，雷电交加。如此诡异的环境，消毒水混合着恶臭的味道，每一次雷鸣都能吓得我汗毛倒立。突然，伴随一阵轰隆的雷声，唯一的应急灯也瞬间熄灭了。整个楼道黑黢黢的，伸手不见五指。我踉跄着退了几步，蜷缩在角落里瑟瑟发抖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我觉得保持安静要比胡乱喊叫安全的多一点点吧。借着一个巨大闪电带来的光，我看见楼道的远处有一个穿着病号服的长发小姑娘在拍球。紧接着第二道闪电到来的时候，我看到病人们正从各自的房间里走出来。第三道闪电亮了，我看到所有的病人都在朝着我慢慢地走过来，领头的就是那个长发小姑娘。我看不清楚她的脸，但是我能闻到越来越重的焦糊味儿。我陷入极度的恐惧，心跳快到不行，
全身都起满了鸡皮疙瘩。我已经停止了思考，也动弹不了。我不知道下一秒会发生什么。突然，一个皮球滚到了我的脚边，我尖叫了一声，发了疯似的拔腿就跑。由于找不到出口，情急之下我顾不得想太多，从就近的一个窗户直接就跳了下去。我摔倒在了院里，抬头一看，那群病人聚集在二楼的窗口，呆呆地盯着我。雷雨还在继续，如释重负的我松了一口气，眼皮一沉，便晕了过去。当我再次睁开眼睛的时候，眼前一片模糊。我意识到自己应该是躺在一张病床上，身边的不远处坐着一名护士。我的头感觉特别的晕，于是我虚弱地问护士到底发生了什么。护士告诉我，5年前急诊部的二楼突然发生了火灾，烧死了那一层许许多多的护士和病人。从那个时候开始，二楼就经常发生一些奇奇怪怪的事儿，于是就被封锁了。哦，这样啊，那我现在在哪儿呢？在二楼。随着这句回答，我的视线逐渐清晰，我看清楚了这个护士的脸，他就是我之前遇到的那个护士鬼魂。他用半张已经烧得焦黑的脸看着我，诡异地笑了一下。我的心跳一下子就快了，想要叫喊却说不出半个字。隐约间听到了一个小女孩的声音，她在喃喃地说着什么，远处还有拍球的声音。